房子一移，兰博基尼；房子一趴，帕拉梅拉；拆字一喷，立体大奔。不限鸳鸯，不限仙，只限房子画个圈，拆字写在圈中间，从此快乐啊，每一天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房叔。那房叔的一个朋友，他家里啊是在南平街口那一块，前段时间嘛拆迁了，手上呢握个几千个 W， 那没地方花，于是呢就找到房叔啊，要改善一下这个居住条件，有3个条件：第一，市中心找一套别墅，要在市中心；第二一个，背山面海的；第3个，花园又大。最后呢，他说这个也不能太败家，总价呢1000多万就可以了，因为剩下2000多万呢还要买跑车，还要去陪妹子玩，哎，这个安排呀属实合理。那给房叔点个关注，点个赞。今天房叔啊就按照他的要求找到了，那看视频的你们呢也帮他参考一下，看看这个别墅啊符不符合他开跑车泡妞的这么一个气质。现在可以看到前面呢这边呢就是天然的凤凰山脉，因为它这栋房子呢是真的不一般，它整个呢是在一个小区的角落，独处这一片私家园林。像现在站的这个呢基本上都是他家的一个私家园林了，因为别人家也不会来到这里。对了，今天看的这个别墅呢就是位于珠海市中心情侣路上面一个海边别墅。它呢建筑面积不大，总共建筑面积呢是240个平方，然后总共呢是有3层，地上2层，地下1层。那你别看它这个建筑面积小，人家花园却非常大。来，我们进里面瞧一瞧，看一看，接着点个赞。这里呢就是前花园，前花园呢大概有100多个平方，哇，真的很宽敞哦。这边呢就来到了侧花园，那房叔在这里呢听到叽叽喳喳的鸟叫声，看到了满眼都是这个天然的凤凰山，郁郁葱葱，满眼都是绿郁。那想象一下，在这里的话，无论是退休生活，又或者是上了班以后，哇，难得的一片宁静，对不对？在整个烦躁的城市当中，能找到这么一片宁静的环境啊，真的非常难得。这个位置呢，它是典型的属于这个出则繁华，入则宁静，因为背后是靠山，然后我们南面呢是大海，从房子走路去海边，大概的话就是8分钟啊就可以去到海边。真正的是山主贵，水主财，山水有情，富贵来。所以住在这里呢，真的是可以说是风生水起，紫气东来。今天这个别墅呢，它是一个毛坯状态，那等着你呢过来把它装修一番，是不是？整个园林呢都是由你来亲自设计。这边呢，我们现在就进到房间里面来。首先进来就是大厅，大厅有7米的一个挑高，独顶又分烧，然后1.8米的里喜上眉梢。那这边呢，可以做一个长辈间啊，家里常住人口多啊，可以安排父母的住在这里，他可以去到院子里面，方便他种花、种菜、遛狗。那这里是一个公用洗手间。这个位置呢，就是电梯井的位置啊，这个豪宅不可或缺的一部电梯。那这里呢就是厨房，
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房子它是南北通透的，你穿过厨房，又可以来到刚才这个后花园。你看后花园这里种满了这个香蕉，还有种满了这个富贵竹，反正这个天然的氧吧啊非常棒。因为在这里吃着美食，还看着美景。这个就是厨房啊，厨房很宽敞。好，我们再上一层楼。2楼到了，2楼它总共是有2个房间。来看一下，这个房间也算是主人房吧，它朝北的，因为是双主卧套的设计，这大概有30多个平方。这个是看山景的啊，这个是一个洗手间，咱就不看了。像这个位置呢，如果你常住人口比较多，这里可以搭一块板过去，又可以做一个大大的房间。啊，家里常住人口多的话，这个空间可以改的。啊，这边呢就是南向的一个套房，南向的套房呢是可以看到前院啊，前面园林的景观。最后我们去地下室参观，因为它1楼、2楼的面积加起来呢，才100来个平方，还有100多个平方都在地下室。啊，这个都是可以做瑜伽室、健身房、酒窖。这里可以做一个茶室，这个是一个采光井，可以把整个打通啊，打通以后把采光整个负1楼都可以照到。啊，这边是车位。哦，这个好大啊，这个车位这里，然后到这边，这都是赠送的这些。啊，这个都可以。那边还有，这地下室好大，太棒了！这边也可以穿过来。哦，太棒了，这个太大了啊！这地下室真的做的很漂亮，很大。那整个别墅啊，就参观完了。我觉得1000来万哈，在市中心买个有天有地的别墅。啊，这个性价比超级高，它是在齐鲁路旁边，在这个中大五院啊，这个凤凰山这个后面，它属于这个稀缺资源，配套完善，所以有这个想法的朋友们，在评论区聊两句，特别感兴趣的呢，来现场找房叔，房叔带你实地考察。那点个关注，点个赞，咱们下期视频呢不见不散，再见。